字解读人生，风水改变命运。大家好，居士从业风水26年，很多人通过我的调节都获得了巨大成功。针对八字测算、风水布局、命理分析、事业财运、手相面相、感情婚姻有独到专研见解。如果你的财运不佳、情感不顺、诸事烦心，原主可添加本居士微信2668213511，帮你调节化解。记住微信2668213511。立刻有好的观念，可能反而产生了坏的观念，这种负的观念的移转。那怎么样避免这样的情境呢？让我们继续来请教圣严法师。师父您好。陈小姐好。是，师父，我们讲过佛法最好的地方就是说它能够用智慧的观念来取代我们本来是很愚昧的观念。可是我发现啊，现代人啊，要说这个心不随境转很难，往往是心随境转。譬如说我们看到好多发生了车祸，本来只是一个小小的车祸，最后变成人祸，因为口角，然后我就杀了你，而演成一个大的悲剧，对方也死了，自己也身陷囹圄。那么或者是一时的贪念，结果是偷窃啦，或者是强盗啦，甚至绑票啦，让自己陷入万劫不复的这个地狱这个情境里面去。怎么样避免这样的情形？一个是观念的，另外呢，一个呢，要经常做一些修身的功夫。观念的指导啊，是非常重要。那就是比如说，观念有的是从朋友那边得到的一种坏观念，有的时候从书本上啊，或者甚至于从电视上，可以看到得到一些坏的观念的影响。但是我们多半的人呢，都会知道，这种坏的行为是不受社会大众所欢迎的。那么自己最好是不要做这些事，在不得已的时候他会做，但是最好是那个不做。那不做如何的不做法？那自己想告诉自己不做，也不一定就能不做。有的时候很难控制自己。哎，往往有的人一辈子啊没做坏事，但是呢，一念不小心呢，就想到去抢银行吧，赚不出来了，他说就抢银行去吧。许多的人明明知道绑票、抢银行、打架，或者是呢，跟人家抗争，最后自己得到好处的是很少的，得到的坏处，可以赔下自己的生命，赔下自己的这个信誉，赔下自己的这个未来的前途都可能的。但是他不考虑这些问题，一下子心就转不过来。是。那遇到这种情况的话呢，自己已经没办法。哦。已经没办法，那只有怎么办呢？只有说，还没有变成这样子以前，是最好做一些修身的功夫。所以平常就要多修身，比如说我们诵经，看佛经，那看一些励志的书，那交朋友不要交恶朋友，那这样子的时候呢，自己经常呢警惕自己，自己说居安思危，自己还没有犯法，没有做坏事，没有动恶念之前，尽量的想办法向好的方向去努力。就说多灌输自己一点善念，对，少接触恶念。是，每一个人都可能犯罪，因为这个恶念产生了以后啊，有的时候就好像着魔了一样，头在里面老是讲的，我要杀人去了，我要抢银行去了，我要做什么去了，他真的去做了，但是这个不顾一切的就做了，这就是呢，因为没有做修身的功夫。如果经常有一点修行的功夫，是，那这个发生的机会大概就很少了。是，师父刚刚提到那个就说错误的观念啦，或者是说着魔一样的，那是不是就是所谓的无明？我们佛法里面讲的无明。是啊，这就是烦恼啊。无明就是说没有智慧，没有智慧就是做愚蠢的事，没有智慧想不通，就这个专门想的坏点子，不是啊走正路，不是的想到是啊
正确的想法，都是呢从歪脑筋。有的人说我做小偷也不简单了、是我要花很多的时间计划的，计划以后我偷东西也不简单了，还要观察、还要观察、这个也我不是不劳而获啊、我也是费心也是费力我才能够得到的。这种讲法你看看合理吧？是，但是他的讲法他说我不是不劳而获，我也不是说人家的东西就到我这儿来，我花了很多的心血。那么这种歪歪的理，这个如果不纠正，那这个是个，那就是很容易做坏事啊。所以说呢，这个观念的，我们讲观念，实际上就是说，正确是有智慧，不正确的观念就变成无明。无明啊，有的时候不一定是说不讲道理啊，他这个歪歪的理，啊，这个所以讲人家讲歪理，歪理也有理耶。听起来好像蛮有道理啊，其实是歪理。其实歪理。我有徒弟，我也有徒弟啊，出家徒弟、在家徒弟啊，也有跟我讲歪理的啊。一讲歪理，我讲什么东西他没办法接受了。他讲歪理，他既然讲到歪理，他是坚持他的想法。他说我就这样子想的，为什么不准我这样子想？他形成他自己一套逻辑系统。对对对，那么这个逻辑系统形成以后，你九牛拉不回。他又所以是道亦有道，对。强盗也有他的道理，那你怎么样子跟他劝不回头，那这种人我们叫做愚痴、叫做无明。是无明并不是说傻傻的或者是呢就是变成一个智障，不是的，他不是智障也不是傻瓜，而是呢头脑观念这个是不正确，我们叫做愚明，叫愚痴，叫做迷，叫做无明。是，那么对这种无名的人有什么办法可以帮助他吗？那就是要首先要叫佛的智慧，佛告诉我们，我们照佛告诉我们的道理，我们信的佛的道理，我们照着佛的道理去做，那自己就从无名啊开始这个背道而驰了，就转了一个方向，那至少虽然没脱离无名，至少无名少一些。谢谢师父的开示。从师父的开示里面，我们可以知道，陷入了无明，就好像陷入了一片黑暗，是非常痛苦也非常可怕的。那么希望我们都能够接受佛法，用佛法的智慧来带领我们脱离无明，然后照亮我们的人生。更欢迎您在下一集里面继续跟我们一起分享佛法的智慧。